一次特别联名，我是故意要把高雄啤酒音乐节穿到正前方的。哎，只能说谢谢你们的贴心。好，但是呢，如果你看到我们今年的联名 T 恤非常的喜欢，你也想要拥有一件的话呢，在我们大会的这个服务区这边都有帮大家来做销售。真的要说，每一年我们的周边商品真的大家都是手刀在抢，真的一定要把握机会。高雄啤酒音乐节在高雄陪伴我们超过十年以上的时间，是高雄最具代表性的一个啤酒的主题活动，所以希望大家呢真的要把握。暌违三年的时间我们回来了，希望大家呢如果也想要跟 Vivi 一样把这个我们每一年暑假最重要的回忆给穿戴在身上的话，可以在我们的大会服务台这边呢来做选购。我身上穿的是白色的，然后我们还有黑色的，而且今年我们还有海滩巾，以及还有老帽跟那个渔夫帽，还有绕死圈，超级好看。每一年真的大家都是一组一组再把它收购，要把握这个机会哦，好不好？希望大家呢，或许明天可以跟我一样，故意把衣服穿反。如果我看到明天那个穿反的，我就会知道啊，老朋友了啦，昨天有见面的啦，对不对？就会知道妈吉妈吉 ，OK 哦，好。那希望呢，大家在这边呢等待的同时，多喝几口水。今天在高雄的天气依旧非常的热情。那么待会呢，就要来进行我们的全明星运动会四的见面会。再三提醒哦，不要推挤 ，OK 吗？谢谢你们。